拍第一部的叫《神行交手》，棒就大卖座。大卖座之后呢，马上有人出来，我们神行交手他们有什么鬼手啊，猫手啊，好了，我们马上改了，就拍醉拳。这条哇一个大红，对猫对狗一大堆，那我怎么办呢？我再变，就变自由打法。也有人学我，好，警察故事，我拼命。用出你同族後鋭勢要去顯東方的威風，不懼強敵，不怕假風洶湧，心中緊記隆重東方的威風，道還難讓你與我將一生都獻奉。这个年代是电影圈里面最顶峰的难度動作，變咗大家會睇到做嘅動作，8樓打落嚟，8落水池，哇咁都得啊！我哋應該都可以啊，我9樓啦咁，我哋跳落火海度咁。洶湧，心中緊記。隆重東方的威風，龍在大地聚滿正氣，傾醒東方醉夢。中華男兒勃發志氣，大家豪衝。手中握着計劃，心中湧出美夢，同族後鋭勢要去顯東方的威風。